远古世纪的神秘生物，曾雄霸地球亿万年的主人。咱们人类统治地球呢，两三百万年，所以跟恐龙一比啊，咱们几乎显得就是微不足道。霸王龙残暴猎食，素食者如宠物般温驯，究竟是一场自相残杀的恶果，还是神秘力量的出现让庞然巨兽突然灭绝？至今，人类从未停止对他们的探寻。老梁看电视，远古巨兽，恐龙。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老梁看电视，我是老梁。今天我要给大家说这种凶猛的动物啊，现在在地球上早已经都灭绝了。什么呢？恐龙。说到恐龙啊，可能更多的人呢，脑海里就会想起啊，那个超大、肉食性的恐龙——霸王龙。当然，恐龙大多数呢是食草的，肉食性恐龙并不多。可是由于霸王龙它这种威力，以及霸王龙在影片当中给我们带来这种恐惧和震撼呢，是很多人一提到恐龙，哎，就会首先想起那个霸王龙。比方说我们中华民族的图腾啊是龙，在我们的认知世界里的龙就是我们想象中那个样子，多种野兽的结合体，显得很优雅很威严。但是龙这个词在西方，大多数的西方国家是把龙和残暴的恐龙结合到一块儿。你看 NBA 有支球队叫多伦多猛龙队，多伦多猛龙队的它的图标是什么呢？就是一只拍着篮球的霸王龙，形象呢可以说挺丑陋，看起来挺凶残。这就是因为霸王龙给我们现代人带来这种震撼的印象太深，所以一提起恐龙，很多人会先想到霸王龙。那么其实恐龙呢，比我们人类啊，在地球上无论是生存的年代还历史的悠久，各方面都要早得多。恐龙呢，在地球是生活在距今2亿3500万年前到距今6500万年前，它总共统治的地球呢，大概是1亿6000万年左右。你想想，咱们人类，就把这个类人猿都算上，咱们人类统治地球呢，也不过是两三百万年左右的时间，所以跟恐龙一比啊，咱们几乎显得就是微不足道。那么我们说恐龙这种题材，吸引了无数的影视啊或者说文学作品的这种关注。那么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呢，就是斯皮尔伯格导演的侏罗纪公园系列。那么侏罗纪公园呢，也确实是迄今为止呢系统的展示恐龙世界一部最大型的影片。那么之后有不少狗尾续貂之作和恐龙有关的，但是我们看无论是电脑特技的制作呢，还是故事情节的起伏，还是故事的主题，都离斯皮尔伯格的侏罗纪公园呢要相差得很远。那侏罗纪公园这个故事呢，它反映的一个重要的主题就是呢，人类不能违背自然规律来控制自然界。如果你打破自然界的规律了，哎，这个起承转合呀，生老病死这规律被你打破了，那么对人类往往意味着一种灾难的降临。那侏罗纪公园讲述了一个什么故事呢？很有意思，就是恐龙复活的故事。当时有两个研究恐龙的博士被另外一个人呢给邀请到一个岛屿上，说你们不是研究恐龙的吗？你们到我这儿来看看。你们干嘛不结伴去那边度个周末呢？我很乐意听听原始植物学家的意见啊！我的直升机随时待命。结果来到这个岛上，这个岛上建了个公园，就叫侏罗纪公园。这个主题的意思就是，这里是恐龙的一个乐园。欢迎光临侏罗纪公园。结果进到这里边呢，映入这个两个考古学者眼前的，首先是那种高大的蛇颈龙啊、腕龙啊，那种食草性恐龙。
那时候给这个考古学家带来的这种震撼。它合理，就咱们一听也信。什么故事呢？他说呀，这个在1亿多年以前恐龙存活的时候啊，有一只蚊子呢叮了恐龙一口，就是吸完了血之后，这蚊子正在那消化的时候呢，松树的树叶掉下来了，哎，就是松树枝那液体啊，啪把这蚊子包上了。有时候吸了恐龙的血之后，它们会停在树上休息，被树枝包住。后来我们就知道，这经过化石化以后呢，这个东西就变成了琥珀。可变成琥珀了呢，这滴恐龙的血确实在蚊子身体里切切实实经过1亿多年被完整的保留下来。那么就靠这只蚊子里头的恐龙血这一滴复制了金月城湖。那么这个时候说，我们在岛上参观参观吧，说不光你刚才看到那食草恐龙，还有这个食肉的霸王龙，也叫暴龙，它这个区域。那么到了这个区域呢，发现霸王龙也没出来，他们挺失望，说放上一只眼看起来可以控制这些恐龙，但是恐龙不吃你喂的东西，就说明你没法完全的把恐龙控制住。因为人类整个的力量如果一对一的在恐龙面前，那实在是太渺小了。接下来果不其然，这个灾难来临了。场景呢是在一个小车里展开的，这个车里边呢几个孩子呢在那看外边的狂风暴雨，突然间呢，他们发现白天不在那放了一只羊来喂这个霸王龙吗？可是那只羊不见了，紧跟着啪，一个半截羊蹄、羊身子就摔到了汽车窗上。暴龙太大了，它咬着汽车，它感觉汽车里头有食物，来回的掏，结果有一个车里的人受不了了，跑到厕所里，以为能够安住霸王龙，身高巨大无比。吃个人简直玩似的。那么真实世界里的霸王龙是不是有这样的能耐呢？这个一点都没有虚构。在历史上，就是说侏罗纪时期的霸王龙呢，确实非常凶猛，它是陆地上最具备统治性的肉食性动物。它当时呢，身长呢大概有13米，立起来高起码得有是7-8米左右，嘴里边呢大概有那么60多颗牙齿，锯齿形的还带倒钩。就任何一种动物要被这种牙咬了之后，你休想挣脱。然后它靠头部巨大的扭转力量把这个肉都撕掉，就能吃了。咱们看那个金刚电影里边，那不也有金刚大战霸王龙吗？也就是说只有金刚这样的天生刚猛的力大无穷的巨兽才能敌住霸王龙，而金刚是虚幻的，霸王龙却是这个地球上曾经存在过的动物。所以人类在它面前那就渺小的简直就没法说了，他要是吃你的话，你这一群人不够他塞牙缝的。所以当人类制造出了霸王龙又没法完全控制它的时候，人类在它面前就显得渺小了。那这部片子的主题在这时候就已经凸现了，就是人类不能去改变自然规律来达到控制世界的目的，你改变自然规律，大自然会反过来把你吞掉。那我们看这里边呢，一开场就用最为震撼的霸王龙出场来展示这个主题，来给我们视觉带来很多新奇和刺激。那么接下来呢，我们看呢各种各样的肉食恐龙。他为了呢把恐龙胚胎卖出去，晚上这月黑风高啊，这个龙卷风带来倾盆大雨，他开着车，可一不小心车掉沟里了。这个毒液呢把工程师给击倒了，然后他用嘴敲开玻璃，把嘴伸到这个车里边，把工程师给吃掉了。那么这个双脊龙呢，确实历史上啊，在侏罗纪时候真实存在过，它确实能像现在眼镜蛇一样喷射毒液，这是它一种非常独特的自我保护的功能，也是猎食动物的这种功能。这是肉食性恐龙当中啊一种借助毒液来实现捕食的一种练习。那么侏罗纪公园里边呢，更多的篇幅是展示的第三种肉食性恐龙，叫什么？叫迅猛龙，也叫迅掠龙，现在叫迅猛龙的多。迅猛龙是什么呢？当时它是能飞的恐龙，
就咱们以前说恐龙能飞，听说过有什么翼龙，迅猛龙是翼龙中的一种，它也被认为是现在鸟类的祖先，而且迅猛龙跟现在鸟的相像程度呢，要大于跟爬行动物的相像程度。你别看把恐龙归结到爬行动物里边，这个迅猛龙在这里边呢，它是集体的捕食，个头都不是很大，可是虽然不是很大呢，但它的捕食效率非常的高，集团作战。我们看这里边主人公的孩子躲在厨房里也不安全，躲到哪儿高，而且在河北捕猎的时候就跟现在我们看狮子那种集体捕猎一样，非常富有智慧。关键是迅猛龙的攻击手段呢，让人防不胜防。你比方说霸王龙，它由于块头太大，人往往在闪展腾挪过程当中呢，只要不被它控制住也有一定空间，但是迅猛龙呢，你人能跑到的空间里它也能跑去。而且迅猛龙呢，它的脚掌脚趾有一只长达12厘米，像一个弯着的镰刀，非常非常锋利。而且它的嘴里头的牙齿呢，也是那种比较锋利类型的。它捕食猎物不像我们现在看到的狮子，比方说咬住动物的喉咙，哎，让动物窒息，不是。迅猛龙是什么？扑到你身上之后呢，连割嘴咬带割爪划了，一个脚站在地上，另一个脚抬起来，它的脚上不是有12厘米那镰刀吗？用这个镰刀去攻击你，然后加上嘴，几下子就把你撕得开膛破肚。所以在这个侏罗纪公园里边呢，展现迅猛龙攻击手段的场景非常多。比方说有两三只迅猛龙眼看把这些孩子围住了，就要下手了，这些孩子逃脱不了厄运的时候，一只更大的迅猛龙出现了，把这几只小迅猛龙给吃掉了。就是恐龙和其他的肉食性动物很不一样。比方说我们看猫科动物，猫科动物比方说这个狮子老虎，他们也互相攻击，有的时候呢，狮子呢可以杀死一只豹，但是呢他把这个豹杀死，但他绝对不会把豹吃掉。就是猫科动物是不是自相残杀，不会说是把猫科动物当作食物给吃掉了。但是恐龙就不是，恐龙在漫长的地球生活的生涯当中，他们内部之间的种族竞争是非常激烈的，大恐龙吃小恐龙，不仅说这个食肉恐龙吃食草恐龙，就是食肉恐龙之间个头大的霸王龙也会吃掉个头小的霸王龙，这是恐龙竞争一种非常独特的方式。但是其实恐龙的种类当中啊，仅仅有不到1/5是肉食性恐龙，绝大多数恐龙呢是食草的，也就是说性格是温和的。你比方说这里面有那么一幕嘛，看到那种高大的腕龙，腕龙有多高呢？大概高有13米左右，体长23米，庞然大物，那体重可以达到将近70吨左右。你咱们现在说大象，它一天能吃150公斤的东西，那这个我们说的万龙，一天可以吃掉1500公斤的东西。也就是说，它的食量特别大。所以食草恐龙呢，当地球上的植物大面积死亡的时候，食草恐龙就会相应的灭绝。但是这种恐龙呢，性格非常温和。你看，所以说恐龙啊，咱们一提很多人都会想起霸王龙，其实霸王龙仅仅是恐龙的一种，而且食肉恐龙在整个恐龙种群当中是不多的，更多的恐龙呢是比较温和的恐龙。那么我们说呢，现在好多人都在有一个问题，未解之谜，说你看恐龙统治了地球啊将近16000万年，怎么突然间就灭绝了，什么都不剩了，而且在同一时段灭绝。当时很多人有种种猜测，有的人说呢，是地球上的气候啊突然间变冷了，恐龙是热血动物，它不是冷血动物，那么地球突然变冷之后呢，它缺乏调整自己体温的能力，所以最终呢一下子就灭绝了。还有人说是小行星撞击地球，结果这扬起的尘土遮天蔽日，地球上植物大量死亡了，那么完了，食草性恐龙死了，食草性恐龙死了，食肉恐龙没有食物了也跟着死了。哎，所以这些说法呢都是跟大自然的巨变有直接关系。但也有人提出我刚才说的那种事例，就是恐龙种群之间呢它会实现内部竞争，就是一个种群之间可以自相残杀。所以毕竟怎么说，这都是假想，这是离我们现在最起码都有几千万年前以前的事了。那么人类呢可以对我们生存这个世界呢各个方面了如指掌，但是无法再跳过时空的界限呢，回到6000多万年前看看那个世界是怎么事。所以洪荒世界里边那些像恐龙这样的庞然大物永远会激起我们的兴趣，激起我们无穷无尽的探索欲望。所以今后我估计什么时候别的大导演再拍出类似侏罗纪公园的影片，也一定会像当年侏罗纪公园一样那么火那么火。
它是兼具凶猛与温情的巨兽，是谁将它带进了人间地狱？它是海洋中的冷血杀手，嗜血成性，又有着怎样的身世之谜？它是核辐射后的巨蜥怪物，凶猛残暴却并非它的本意。它是狠毒的杀人恶蟒，谁又是它的天敌？他们曾雄霸地球上亿年，为何突然灭绝？又给人类带来怎样的启示？老梁看电视，带您走进深海密林，一探动物凶猛。他是遭遇核辐射的小蜥蜴，变身巨型怪兽，翻江倒海，荡平纽约城。哥斯拉，哥斯拉，都吓坏了。人类大战哥斯拉，是高科技的胜利，还是自作孽的悲剧？消灭哥斯拉并不是一种道义上的胜利，那是你自个儿造的孽。当科技发展无度，人类能从容应对，还是将自食恶果？老梁看电视，大怪兽。